想吐槽的太多了。肯定，我觉得小好的，马老师也有这个感觉，就是如果我没有，你我在教，没有。我们说我们聊了关于学生和 HSK 的这些问题，我们现在要聊教材的问是的，题。那我们说第一个的话，你觉得 HSK 它的教材就是它的安排上面，你觉得它的 logic 在哪里？嗯，对我来说的话，我教了，其实我 HSK 1到5我都有教过，六我没有教过，六的学生我教过，但是教材我没有教过。嗯，其实作为一个汉语老师来说，HSK 的逻辑可能就是1、2、3，它都在跟你说语法，其实它是给了你一个 structure。他把你的这个语言就是放在这个 structure 里面，然后从 HSK 4开始，它就是在这个 structure 里面给你加一些内容，比如说教你很多词怎么用，它就不会教 structure 了，它就是教你每个词的用法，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很多学生到了 HSK 4以后，发现每一课的生词突然变多了。你想，HSK 3每一课的生词也没有那么多，最多也不超过20个生词。但是从 HSK 4开始，然后到五，你可以看到五 HSK 5有的时候一课可能有30个词、40个词，就是对于学生来说，就是那个记的那个数量是非常多的。所以如果要我说 HSK 的逻辑的话，就是1、2、3，它给你一个框架；4、5、6，它给你的是内容，就是学习的是词。嗯哼，也作为汉语老师来说，对我们来说，HSK 教材的逻辑是这样的。对的，对的，嗯哼，是的。嗯哼。那我们说完了这个逻辑的话，你觉得，HSK 的教材是在哪里使用的比较多？就嗯，是它，我是经常用，但我不怎么用书，我会用它的逻辑，我会用它的就是一些安排，但我不会用它的内容。嗯所以说，我觉得 HSK 现在用的比较多，应该还是在学校，因为已经工作的人应该不太需要 HSK 里面的东西，然后嗯考试的学生可能会需要。然后你像一些汉语学校、中文学校的话，他会用 HSK 的逻辑，但是自己把里面的内容都改了比较多。还有嗯哼自学，我觉得很多人，我碰到很多自学的学生，他们都会选择 HSK 这个教材，因为 HSK 它很清楚，你学到一，你学完一，那你的水平就是一；你学完二，那你的水平就是二。所以很多自学的学生，他更喜欢、更想去用 HSK 这本教材去学习。因为这样的话，他自己学习要别人给他一个反馈，一个 feedback。那他学完这本书就给了他一个反馈，我是一的水嗯平了，对不对？嗯是的，所以这也是我们虽然是自己的内容、自己的教材，但是也有的学生在学到，比如说 B1 或者说 B1 Plus 以上的水平，他会觉得，那在中国的这个水平里面，我在哪里？我是不是要考一下 HSK，或者说我要学一下 HSK，用它的教材，这样我就可以知道我的水平了。嗯。嗯，对，其实就是用 HSK 的教材，其实更多的是为了知道自己的水平在哪里。所以它还是一个比较好的工具书，那肯定是。是不是？对，到现在为止应该还不能找到更合适的。因为我觉得你学习语言的情况不一样，比如说国家不一样，那他们的发音或者说语法不一样，情况不一样，其实没有一个说有一个教材我可以给这个国家，给那个国家，所有的国家都可以使用，不可能的。嗯，是的。嗯。好，嗯，然后那我们来说一下关于教材里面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事情，就是在教这个教材的时候，你有没有遇到过哪些问题，或者说想吐槽一下？
想吐槽的太多了。好的，好的，嗯，嗯，对，肯定，我觉得小马老师也有这个感觉，就是如果我没有，你我在教，没有，就是说实话，如果你的有的，学生，有的，有的，有的，嗯对，如果你的学生就嗯。是他选择了 HSK 的话，到了今天2023年啊，再过1个月，再过2个月就是2024年了。然后你可能会发现 HSK 里面可能有20%到30%的内容是不合适的，因为它的词太旧了，还有就是它的词都是选择的是比较书面语的词。然后在日常的口语里面用不到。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点就是，我还是觉得 HSK 这个教材它的内容很过时，就是过时的意思就是太老了，跟现在的生活有一点点没关系。你比如说，你现在在中国生活，肯定离不了淘宝，也离不开外卖，对吧？所以你这些东西，这些就是在中国生活必须要知道的东西，在 HSK 里面都没有，因为这本教材是很多年前的，到现在都没有再去更新，还没有去加这些内容在里面。所以你的学生学了以后，他到了中国，他会发现他还要学更多的新的东西。所以，其实有一点点对学生来说是浪费时间，或者是说不够。就是如果要去中国旅游或者生活的学生，他只学 HSK 是不够用的。所以这就是一个实用，我又说回了实用中文和这种就是教材或者说这种学校教材里面的内容有一个明显的区别。所以其实如果你来中国旅游，最重要的一句话是：你扫我，还是我扫你？是不是？是的，你看是不是？这个词就没有，对吧？对，其实语言教材它不应该是一直写好了就放在那里。我觉得一本好的语言教材，它每年是要去加新的内容在里面的。但是我觉得我没有看到过，不管是英语、中文还是别的语言教材，我没有看到过哪一个语言教材可以做到这样，就是每年去更新。可能对，因为没有。是的，就像我最近的 HSK5的学生，我们两个在看课文的时候，我们就看到了他在 HSK5，他才出现了“老板”这个词，但其实有可能他一开始学中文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词教给他了，就是老板、开会，然后或者说上班、下班。但是因为这是商务类型的，它和这个不一样，所以不会出现在这里。但也不能在 HSK5才会出现这个词吧？对，这个词，我觉得到今天来说，其实是大家都有，每个人都有老板，对吧？所以我觉哦，得这个词出现在 嗯，HSK5，我是很惊讶的，因为对的，它其实应该出现在 HSK2或者三或者3。二或者对，三，对，因为还要考虑，有可能如果是学生，那真的没有老板，多好啊，是个学生，就让你对，学出现完之后，你会觉得你去和人聊天、和人说话，发现完全不一样。是的，嗯，因为它还有一个事情，就比如说有的学生他会说老师，然后别人问我吃了吗，我要怎么回答？那这样的问题不会出现在 HSK 教材里面，对不对？嗯哼，对，就是而且 HSK 教材还有一个最大的问题，我刚刚想到的就是说，写教材的人，他在编写这些教材的句子的时候，他脑子里面其实是英语。你有没有嗯，发现？因为真的吗？对他脑子里面想的是英语，然后翻译到中文。因为最大的一个区别就是中国人从来不会问你好吗，但是你好吗应该有出现在 HSK 的教材里面。每个学过 HSK 的学生都会问我你好吗？但是其啊，实我们不会这样问，你会问我你好吗？不会吧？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教的中文教多了，有可能也会问你好吗？不，我跟你说，我遇到的中国人从来不会嗯，问我这句话，大家都是说你今天怎么样，你最近怎么样？
对吧？但是没有人，没有我见过的嗯，教材里面没有一本教材会去教你怎么样，所有教材的开头都是你好，你好吗？我觉得这是因为我们先学第一个词是你好，然后他说那你好的话是怎么样可以问别人，那我们加一个吗就可以了，就变成了你好吗？嗯哼，但是我觉得，它不实用啊。它跟我们这个的生活贴的不紧，所嗯以会出现"你好吗"这样的句子。我觉得在很久很久以前也没有人说过"你好吗"这个句子，所以 你想说你好吗？我很好，你呢 "How are you? I'm ？I'm fine, fine, thank thank you." you, And and you? you？对，这就是我们小时候学嗯英语，就是学到的第一句英语就是 "How are you? I'm 对 fine, thank ，thank you." you, And and you? you。所以我觉得就是可能受到因为这个的影响，所以他们在写 HSK 这个教材的时候，就会把"你好吗"放进去。对，嗯，但是我现在从来不会教我的学生说"你好吗"，都是"你对。怎么样"。是这样子的，所以这是教材的一些问题。因为我们想到的是，我们希望帮助学生去学习你可以和别人交流的这些中文，所以我们会认为这个 HSK 的教材它有这么多问题，对吧？但是它其实作为一个标准，作为一个大纲，我们还是会参考它的逻辑，所以它还是有好的地方。好好好，你说的都对。好的，好的，好的，嗯谢谢你。嗯哼好，那嗯那我们说完了这个教材的问题，我们还会说到，如果比如说你要用 HSK 教材，然后你要学 HSK，那是不是有一个考试的问题，对不对？嗯哼，对好，你觉得，，HSK 考你试。你觉得 HSK 考试或者说教材对你的学生有什么样的用处，或者有什么用？嗯，这考试其实很复杂，因为对我的一些，比如说他本来就是学生的学生来说，肯定用处很大，因为他考完 HSK，他可以申请中国的大学，对，可以，对，所以这是一个很最大的用处。然后对于已经工作的学生来说，我觉得 HSK 考试对这些学生最大的用处就是一个动力，就是他们会觉得，我要学完这本书，然后去考 HSK3。如果我考到了，我通过了这个考试，那我这个 challenge 我就做到了，我做到了，然后我再往下一步走。所以大部分 HSK 对于我的学生的功能或者是用处就是一个动力。还是说是动力，或者说还是一个标准，就是他能知道自己的水平在哪里，对不对？嗯，对，也是给他们就是一个 feedback，就是嗯，我考完了，通过了，我的水平是 HSK3这样。对，对，但有时候这个标准它也不准，因为有的学生他会就是低估，就是把自己的水平看得太低了，其实他的水平在这里，但是哦，他就是一步一步的考，所以他会觉得自己的水平在3，但是其实这样的学生他的水平已经在5了。所以他可能就是这个 feedback 没有那么准确。嗯哼，明白了，因为我们按照这个英语的一个标准，我看我们会说它是一个 A1、A2、B1、B2的一个水平。那其实，在学完 HSK2的时候，我们会说它在一个 A2 的水平，到 HSK3其实是一个 A2 Plus 到 B1，那个减不知道用，minus，什minus，OK，好，谢谢你，minus 的一个水平，然后到 HSK4的话，就在 B1 这个水平，它是一个比较，就你已经知道了，所以它其实可以通过这个标准，也可以来看，哦，我的水平在哪里，在哪里，对不对？嗯哼，对，嗯，可以，我觉得是可以，是给你一个比较，呃，大概差不多的，给你一个差不多的标嗯，准，对的，觉得是可以的。嗯哼，是的，其实我觉得不只是 HSK，其实很多英语考试也有这个问题，就是，你比如说你要考英语的雅思或者托福，就是你通过了这个考试，不代表你
就一定能很流利的把这个语言说出来。因为我给我的 homestay 看过雅思或者托福的考试的题，然后他们觉得，第一，他们觉得，第一，你为什么要太学这难了。些英语？对，第一，他们觉得没有用，因为这些阅读里面的词，我们是不会在日常生活里面说的。第二，就是他们觉得太难了，没有什么必要。所以，其实我觉得不只是 HSK 的问题，呃，就是英语考试也有这个问题。你考到了这个水平，但不代表你真的水平在那里。是的，是的，它是给你一种标准和一种动力，让你觉得，因为你可以学习，就算是难的英语和这种难的中文，它大概是觉得你如果学了，你用有可能奇怪，但是你可以说，嗯，嗯哼，是的，是的，所以我觉得不管是什么语言考试，它都不是最正确的那个标准，就是你的标准还是要从生活里面来看，你怎么对，去跟人交流，能听懂多少，其实嗯，自己才最了解自己的标准怎么样，才是的，可以所以那真正的去学到那些东西。当然，我也不是说 HSK 考试不好。考还是一定要考的，对不对？谢谢，就是谢谢，谢谢陈老师，陈老师的回答。好的，好。考试呢，还是一定要考的，这个就是对吧？对对，因为考试的话，我们说了这么多，因为我觉得我们两个的对于学习中文、教中文的想法是一样的。我们认为要教实用中文，要教口语，要教你可以立马用的。但是 HSK 它也有自己的用处，比如说你去申请学校，那你的中文很好，如果你没有这样的一个 HSK 的一个证书，就是你得到这个成绩。那这个学校有可能就是说，啊，我们不知道你的中文是什么样子的，对吧？它还是有这些用处的，所以，嗯哼，所以说考试如果有需要的话，还是没问题的，还是可以去考试的。嗯，对对，确实到目前为止，我觉得还没有找到一本比 HSK 对我来说还没有找到一本比 HSK 更好的框架去教所以学生。因为现在呢，现在呢，我觉得也有一个对于给学生的一个建议，就嗯，是学生在找中文老师的时候，如果这个中文老师他只教 HSK 的内容，那一定不要继续去跟他学太长时间，因为真的学不到太多东西。所以这也是对老师的一个挑战，就是我们在学习、在教别人的时候，我们也要学习去调整自己的知识，调整自己知道的这些中文。因为虽然说语言它变化很慢，但是也有很多词汇或者很多说法，它是在变化的，那我们也是需要了解的。嗯哼，对，好，这好的，就是我想说的。非常棒，非常棒。好，嗯，好啦，好，那下次再聊啦。好嘞，你有还好嘞，有想说的吗？没有了，没有了。